要想做大事，就得有过人的胆识。就挖了你们自己的眼睛吧！易柔不是想要当官，易柔想当皇后，平身。越想得到的东西，只靠老天，你只能慢慢的等。要想得到，就得自己拿。报应只不过是输家自欺欺人的话。到底要跟谁，你自己看着办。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你没有做错事，只是你挡了我的路。撑这一窝，这一扣，还是早点放弃吧。没有人能抢走你坐上皇后的位置。你这个歹毒的女人，马上就杀了我吧，我求求你，这滚！